大家晚安，这里全球现场，我们先带你来关注到，在这几个月，大家都很担心，到底太空人们什么时候可以回到地球，回到他们的家呢？这是波音的星际客机最近似乎又出现了新的麻烦，因为现在就被困在国际太空站的美国太空人魏勒摩尔，最近就向休斯顿太空中心回报说，持续听到他们的星际客机出现了一些奇怪的声响。这是61岁的太空人魏勒摩尔的回报说，最近持续有听到敲门的声音，但问题是在太空站怎么会有敲门的声音呢？从连接国际太空站的星际客机传来，由于这个星际客机上头只有搭载了2名太空人，没有其他的生物，也没有其他的人。为了要证明自己他不是幻听，甚至威勒摩尔还说把听筒放在喇叭上头。而休斯顿的太空中心的人员也证实真的有听到奇怪的声响。不过现在初步研判，奇怪的声响可能是因为线路接触不良所发出的噪音。而这2名太空人在今年的6月份的时候搭乘了波音的星际客机上太空，原本说是要待8天而已，但是后来因为这其中发生了故障，所以现在这个回程日期可以说是一延再延，可能要等到明年的2月份才有办法回到地球。好，另外来关注到的是国际焦点，就是俄罗斯总统普丁在2号的时候访问到了蒙古国，受到了蒙古国高规格的迎接，出动了多名首长来迎接他。其实这本来是一场正规的外交访问，是没有什么问题的。但问题是在去年的3月份，国际刑事法院就是 ICC 因为乌克兰战争的部分，所以对普丁当时就发布了一个逮捕令，指控普丁对于涉嫌非法驱逐儿童，还有非法将这些孩童们从乌克兰的占领地转移到了俄罗斯。好，所以呢，对于普丁发下了这个逮捕令。不过现在看起来，普丁是完全没在怕，不为这些逮捕令，还是持续按照他原本的计划来做一些国事访问，来做一些外交上头的访问。这回访问的是蒙古国，这也是他在逮捕令生效之后，他首度访问 ICC 的成员国。但是其实根据 ICC 的一项细节的规定，嫌犯如果是踏上了他们成员国的领土的话，那是有义务也必须要拘留的。乌克兰针对整件事情，他们也呛说应该要帮忙来抓战犯。不过蒙古国目前看起来是完全没有任何要执行这个逮捕令的迹象，而且蒙古国的总统之后也会安排和普丁来会面。好，就在普丁出访之际，其实俄军他们针对基辅的攻击还是不间断的，而且夜袭不间断。俄罗斯在周一的时候是发射了35枚的飞弹，对于乌克兰的基辅发动大规模的空袭，城市多地发生了巨大的爆炸，引发了一系列的火灾，包括了像是房屋，还有一些建筑物跟基础建设都被破坏。当地居民都说被这个巨响、爆炸声响，还有防空飞弹升空的拦截目标的声音都吓醒了。好，同时间是在美国的一份最新的情资也显示说，俄罗斯持续发展核子武器。这是根据路透社所抛出的一篇最新的报道，还有最新的影片的截图，指出说有2名的美国的研究人员表示说，他们最近透过了空拍图发现，俄罗斯最新的9M370海燕式飞弹在俄罗斯的部署地点，这个也被称作是飞行的车诺比，而且具体的位置离莫斯科以北是只有475公里而已。好，其实呢，这个是一种可以携带核武器的新型飞弹，普丁过去也曾经吹捧它的战力无敌的，而且有无限射程，还说可以闪避美国的飞弹的防御系统。好，这个普丁其实最近当然他频频的有一些外交上头的出访，不过他最近可能是因为心情蛮好的，罕见在公开场合提到自己的私生活、自己的家人，因为过去强人形象的他是从来不太谈自己的小朋友，还有自己的婚姻生活以及他的感情生活的。不过他这一次很罕见的说明说，他的家中的成员当中最小的一个小朋友是会讲中文的，而且说的是相当的流利。Сейчас у нас растет интерес к китайскому языку. Почему? Да потому что контактов много. И в Китае, кстати говоря, тоже растет интерес к русскому языку, а у нас к китайскому. Члены моей семьи говорят уже маленькие на китайском языке. Говорят свободно.
好，看完了俄乌战争的部分，现在来看到的是中东的战事哦。以色列有6名人质惨遭哈马斯枪杀，引爆了以色列人的怒火。一连2天，这个周末至少有50万人罢工上街抗议，这是开战以来的最大规模。这场抗议也导致了特拉维夫的国际机场一度暂停起降，有大量的航班延误。而现在总理纳坦雅胡面对外界的批评，他完全不妥协，他说他要打到最后一刻。而现在美国白宫预计在这一周会提出最终版的以哈停火协议。深夜人头攒动，示威者高举国旗，大喊口号，有的人双手染红，焚烧物品泄愤。以色列最近发现6名人质遭到哈马斯枪杀，引爆民众怒火。一连2天，至少50万人走上街头，占领特拉维夫和耶路撒冷的主要道路，要政府别再废话，立刻签署停火协议，让100多名人质活着回家。First, to save the hostages, and second, to save the state of Israel. 以色列总工会展开战争以来最大规模的罢工行动，造成特拉维夫国际机场周一上午一度暂停飞机起降2个小时，大量航班延误，公车和铁路列车停驶，连学校也被迫提早关闭。罹难者家属举办告别式，大批人潮沿路相送。其中1名以色列裔美国男子高保波林，他的父母2周前才在美国民主党全代会演讲，希望促成人质释放，但没想到儿子却惨遭毒手，让父母悲痛欲绝。Okay, sweet boy, go now on your journey. I hope it's as good as the trips you dreamed about, because finally, my sweet boy, finally, you're free. 以色列总理纳塔雅胡面对千夫所指，向人质家属道歉，但他依然不妥协，坚持要打到最后一刻。I would define the end of the war in Gaza.When Hamas no longer rules Gaza. 美国总统拜登向媒体表示，纳塔雅胡在捍卫人质方面做得不够多。白宫国安顾问苏利文则预测，本周将提出最终版的以哈停火协议，尽快救出100多名人质。记者吴江综合报道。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其实是气色好，肌肤保湿做得好，气色自然漂亮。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含有大量的粘多糖体，类似于玻尿酸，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修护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好气色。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